1968年5月的一天，驻守在河北省满城县的一支中国军方工程队，在一座山岭上执行任务。他们选定了主峰的东坡开凿隧道，隧道深入10几米后，需要再次进行爆破。巨响之后，施工人员走进隧道，却发现并没有崩下来多少石头。他们感到奇怪，这些石头到哪里去了呢？仔细观察，人们惊异地发现，在爆破位置显露出一个幽深的山洞。满城是中国河北省中部的一个县，县城坐落在一片平坦的原野上。县城西北面1.5公里的地方，矗立着一座海拔236米的山丘。山丘有一个奇怪的名字，叫灵山。在灵山的附近，还有2个名叫守灵的村庄，村里的老人都说他们的祖先是守灵的，可是究竟给谁守灵，灵在哪里，在很长一段时间里，谁也说不清楚。就知道人们知道这个山是灵山，为什么叫灵山，谁也闹不清楚。光这是守灵，不知道守谁分。他守灵怎么起的？咱们这是200岁的人，他也摸不清守灵为什么蹲这儿叫守灵哎？说守谁呀？不知道。灵山其实有3座山峰，远远看去，左右2座山峰就像椅子的扶手，而主峰像椅子的靠背，整个形状就像一把太师椅。据说，从前山脚下还流淌着一条清澈的河流。这种靠山面水的环境，被认为是安葬死者的风水宝地。古代中国人认为，人死后的墓穴会影响到后代的命运，埋在山清水秀、阳光明媚的好地方，家族就能永远兴旺。当地民间一直传说灵山上埋着王子，然而，传说可信吗？灵山上真有亡灵吗？他们属于哪个朝代呢？多少年来，并没有人认真追究过这些问题。直到1968年5月，当地驻军的那次爆破，才解开了一个千古之谜。施工人员无意间在灵山的主峰发现了一个山洞，并发现这个巨大无比的山洞中藏着难以计数的古物。军人们把这个发现立即报告了上级，消息很快传到中央政府，施工被命令停止了，一支考古队火速赶往满城。卢兆英是当年灵山考古工作队的成员。据他回忆，
考古队当时是直接利用施工爆破发现的那个洞口进行考古发掘工作的。一进来的时候，这里面完全是漆黑一团，完全什么也看不见。所以当时虽然有用100光的灯泡围了一圈，但是还是看不清楚。所以后来是由这个工程兵部队把高压线从山下拉上来，所以我们清理的都用这个2000度，就是1000度一个的点雾灯，然后合在一起2000度的点雾灯底下才能够进行清理。考古人员发现，山洞的岩壁上没有一根杂草，显然是人工修建而成。专家判断，这里应该是一处古代的墓葬。借助灯光，人们看到从洞口进入的这间墓室中，到处都是车马器的遗迹。从马的尸骨和遗存的车辆金属事件推测，墓室中一共有16匹陪葬马和4辆车。其中一辆是豪华的安车。在古代中国，只有皇帝、诸侯王和退休的重臣才能享用安车。墓室中出现安车，足以说明墓主人是一位地位显赫的人物。他是谁呢？是豪迈的武将，还是威严的诸侯王，或是传说中的王子？在这间足有16.5米长的墓室北端，有一条东西向的通道。考古人员认为，这是整个墓葬的甬道。甬道中间还有2辆马车，从摆放的位置看，2车一前一后，正对着墓道口，似乎随时准备载着主人出发。穿过甬道，人们来到对面的一间墓室，这里好像一个大仓库，地上摆放着数百件器物，比南面那间墓室还要拥挤。这里面的陶器种类非常多，有吹器，有饮器，有储藏这个余热的壶、瓮。最有代表性的就有10几个酒缸，这10几个大酒缸啊，上头都有朱书的文字，用朱砂写的文字。这里面是酒，有蜀酒、米酒、稻酒、上樽酒。这些酒缸能盛下几千公斤的酒，看来墓主人生前是个好酒成性的人。从北边墓室出来，考古人员顺着甬道向西，进入了一个大厅。大厅东西长15米，南北12米，近7米高的穹隆让人感觉置身于天空之下。在平坦规整的地面上，分3个区，摆放着数百件用途不同的器具。北区以陶器为主，有盛放食物的用具和一些女俑。南区陈设着青铜酒具和杯盘之类的漆器，还有大量的弩机和铜铁剑簇。中区最为富丽堂皇，在一组象征侍从奴仆的石俑前，是一列造型各异的铜灯，铜灯前陈设着各式各样的青铜酒具、炊具和石器。从大量的朽木和瓦砾判断，大厅原来建有瓦顶木结构的房屋，已经朽烂倒塌。考古人员从朽木中发现了数量众多的铜制构件，它们式样不同，都可以转动，每个构件上还雕刻着数字。负责文物修复工作的白荣金对这些铜构件做了认真的研究，确定那是古代帷帐的构件。最后确定了，里头不单是
变成一个四面坡的一个房子，里边还有一些梁件的结构，好像，横撑着，还有2个吊顶的，上头正脊，下头垂下2个构件来，然后呈十字形的，里头又跟吊起来，就跟天花板一样。所以这套东西是非常的精美的。白荣金根据这些铜构件上的数字，拼接出一大一小2顶帷帐的支架，并复原出这些古代的帷帐。如此华贵精美的帷帐，绝不是一般人可以享用的。它的主人究竟是什么人？在清理地面器物时，考古人员发现了大量古钱币。从钱币的形制上观察，属公元前2世纪前后西汉王朝的五铢钱。而在一些铜器上，人们还发现了刻有“中山府”“中山内府”“中山患者”字样的铭文。据史书记载，早在2000多年前的春秋战国时期，河北保定、满城一带就有一个叫中山的古王国。他在争霸中被强大的敌人灭亡，但中山这个名字却一直保留下来。到了西汉年间，古中山国一带被皇帝分封给诸侯王，封国仍取名为中山。从钱币和铜器上的铭文看，墓主人应该是西汉中山国的一位诸侯王。但史籍记载，西汉中山国的诸侯王共有10位，而灵山墓主人是其中的哪一位呢？在一些器物的铭文中，考古人员发现有纪年的标注，如32年、34年、36年，最多的达到39年。这也就是说，墓主人在位时间至少在39年。根据《史记·汉书》的记载，中山国的有超过30年的，职位超过30年的，只有第1代，就是中山靖王刘胜。这里30多年的很多，并且最多达到39年，所以给《史记·汉书》里面记载的第1代的王在位42年是符合的。那位中山靖王名叫刘胜，是西汉第4位皇帝汉景帝的儿子，一位显赫的诸侯王。难道灵山中埋葬的真是靖王刘胜吗？考古专家们虽然掌握了很多线索，但仍不能确定，因为毕竟还没有找到墓主人的棺椁。根据中国古代帝王陵墓的形制，考古专家判断，在中厅的正西面应该还有一个放棺椁的后室，但穿过中厅向西就是石壁了。那个神秘的后室隐藏在什么地方呢？人们在石壁上摸索着寻找，突然有人发现了一扇伪装的与黛青色石壁一模一样的门。打开石门，里面果然是一个墓室。墓室为石板建筑，上面涂满红漆，显得十分豪华。墓室分主侧2间，侧室象征浴室，只有4平方米大小，里面放着洗浴用的大铜壶。主室象征卧室，中间放着矮小的案、灯具、熏炉以及其他一些生活用品。南侧摆放着各种仪仗、兵器和铠甲，像是在护卫墓主人。北侧放置的就是墓主人的棺椁，
棺椁是放在一个棺船上，棺船是汉白玉的，汉白玉石的棺船，棺船上面放的棺椁，但是经过了2000多年，棺椁完全已经塌陷，塌陷以后上面淹了很厚的漆皮呀、以及这个木头腐朽的痕迹。人们细心地拨开腐烂的堆积物，希望能找到墓主人的遗骸。但是他们意外地发现了一件令人震惊的宝物。发现了一套保存完好的金缕玉衣。2000多年来，不知道玉衣究竟什么形状，《史记·汉书》里面，包括这个后人的注的注，都不知道这个玉衣的真正的形状怎么样。我们清理以后就发现了金缕玉衣，金缕原来跟人的形状是一样的，有这个头部，有上衣，有裤，然后2个手有手套，这个鞋的话有穿这个靴子，整个跟人的外形、人体能够确认墓主人的身份，实在是太令人兴奋了。因为眼前的一切都有了答案。这些尘封在墓洞中2000多年的文物，就像一条时光隧道，把他们带到了刘胜生活的那个遥远年代。汉朝的第一位皇帝刘邦出身平民，公元前202年，他反叛秦朝，率起义军推翻秦皇的统治，建立了汉朝。然而，统一中国的秦始皇创建秦王朝，仅存16年就灭亡的教训，让汉高祖刘邦也心有余悸。他觉得呢，就是说，除了同亲王以外，没有他更信任的人了。那么，所以刘邦在建立西汉不久呢，在剪除异姓王的基础上，封了很多同姓王。最初，刘邦封了9个诸侯王，给他们很大的权益。但随着诸侯王实力日益增大，对中央集权逐渐构成了威胁。公元前156年，也就是汉高祖刘邦死后40年，终于发生了7个诸侯王联合起兵谋反的七王之乱。虽然这场叛乱很快被平定，但当时在位的皇帝汉景帝却看到诸侯王势力发展的危害。他采取回收诸侯王兵权，并将大封国的土地划出一部分，再分给其他皇家子弟的办法，以分散诸侯王的势力。刘胜就是在这时被父皇封为中山国的靖王，但此时的中山国王只享受封地的租税收入，已经没有实权了。他在政治上就没有办法去行使他的很大的权利，也就是说，他很难在政治上有所作为。那么这样呢，对他来讲呢，所以呢，他就把自己的主要的精力和时间，湖里的水均匀往外滴漏，湖内标有刻度的木尺随着水的减少而下降，木尺上的刻度就显示出时间的流逝了。这只铜漏壶是目前发现的除日晷之外年代最早的中国古代计时器，也是现代钟表最古老的祖先。陪葬品中还有一套医疗器具，这是专门量药的铜量器，说明当时对药剂量的掌握已经很严格。这是医工铜盆，专门用来蒸煮药物或是用来消毒的。这套灌药器用于急救病人时，将药灌入喉中或鼻中。还有铜制的外科手术刀。最特别的是这些金针和银针。
古代中国人创造了一种独特的医疗方法，用针刺和活灸身体的某些部位，把病治愈，这就是针灸。中国历史上关于针灸的文献著述很多，但却很少发现实物。刘胜墓中的这些医针是目前发现的最早的金属医针，它与古代中国医学名著《黄帝内经》中记述的针灸针具数量和形状都基本相同。2000多年前，中山靖王刘胜却并没有在针灸的医疗下保住性命。他得了什么绝症？也许只有通过尸骨鉴定才能找到答案。然而，人们发现棺椁里的金缕玉衣是扁的。刘胜的尸骨去哪里了呢？但是古老看的扁的，他就有些怀疑说这个古代统治阶级呢，经常呢有做许多遗种啊，或许呢这个上面的话是不是他真正的尸体呀？或许在这个底下，金缕玉衣的底下，可能还有他的尸体。考古人员向棺椁的下方继续探掘，但一直挖到原始岩层，也没有发现尸骨。郭沫若先生凭着丰富的历史学知识，判断在这座墓葬的附近，应该还有一座墓。那如果不是刘胜夫人的墓，便是真正埋着刘胜尸骨的墓。考古队经过详细勘察，发现在这座墓北面100多米远的山崖上，果然还有一处墓葬。他们立即组织挖掘。按正规的考古方式，他们这次是从墓门开始挖掘的，但墓门根本无法打开。考古队只好用炸药爆破。门被炸开后，人们发现墓道被石块完全堵死了。在这个长长的墓道里头，都是大大小小的石块，很多战士同志就是，白天晚上连续的作业，1天3班倒啊，费了很大力气才把这些石头都给运出去。这座墓显得更加宽阔，总长41.7米，最宽处65米，最高处接近8米，容积达到3000立方米。布局和前座墓大体相同，唯一的区别是后室偏向南侧，与中室不在一条直线上。考古人员在墓中发现了一方铜印，印文为“窦碗”。史籍上记载，中山靖王刘胜的妻子名叫窦碗，毫无疑问，这是刘胜妻子的墓穴。皇帝给诸侯王在西汉的时候，基本上都是分开葬，他可以在同一个陵，可以在同一个坟，就好像满城汉墓前，他就在这个陵山，同一个陵山，但是呢，不同个墓穴，整个墓室的话是分开的，所以我们就并穴合葬，就是2个墓穴的话并列。后室偏向南侧，原来是作为妻子的窦碗，希望自己的长眠之处能更靠近丈夫一些。刘胜死于公元前113年，他的妻子是在他死后多年才去世的，因此他的墓在建造规模和精细程度上都超过了刘胜墓。但毕竟身份不同，王后的随葬物品远不能与王爷的相比。即使这样，窦碗墓中出土的文物也足以让考古人员惊喜了。
这是朱雀衔环杯。脚踏怪兽的神鸟朱雀伸展双翅，嘴里衔着晶莹的玉环，用金线错出花纹的鸟身和杯体，镶嵌了30颗绿松石。出土时，杯内还残存着朱红色的痕迹，考古人员推测那是化妆品。使用如此精美的化妆盒，这位窦婉王后会不会也像天仙一样美丽呢？也许她真的很美，因为她生前使用的这盏灯也是这样美丽。考古人员称它为长信宫灯，因灯体刻有长信字样的铭文。长信宫为刘胜的祖母窦太后居住的宫殿。窦太后与窦婉是什么亲缘关系尚无法考证，但窦婉是窦太后家族之人却可以肯定。是不是因为这位女子很招人疼爱，窦太后才把这盏稀世的美人灯送给了她？这是整个灵山汉墓出土的最炫目的宝物之一。它不仅美轮美奂，而且制作十分精巧。宫女手上的灯盘可以转动，灯罩自由开合，能随意调整灯光照射的方向和亮度。宫女的右臂和身躯是空的，当烛火燃烧时，烟灰通过右臂进入体内，不会污染空气。2000多年前的古代中国人就知道保护自己生活的环境了，这不得不让人惊叹。在美女如云的后宫，窦婉也许难得与丈夫有什么欢愉，但王后也有自己的一番乐趣。在她的墓葬中，人们发现了一套宫中行乐钱和一枚铜骰子，这说明她生前喜欢玩一种赌酒的游戏，也就是行酒令。这枚直径2厘米的铜骰子竟有18个面，每个面上不仅用金银丝搓出汉字，缝隙间还搓出美丽的花纹，并镶缀着红玛瑙和绿松石。这也许是世界上最昂贵的游戏用具。人们无法想象，当时的能工巧匠竟在这么小的面积上搓出如此复杂精美的纹饰。装酒的铜壶也很特别，用金银丝搓出的纹饰，其实是中国古代一种叫鸟篆的美术字。它既是壶上的装饰花纹，又是一篇奇妙的文章。大意是：心情美好，聚会饮食，美味可口，充润肌肤和血液，可以延年益寿。如此丰富的想象和奇特的构思，让人油然生出高山仰止的感觉。在窦婉的墓葬中，还出土了很多玉器，这些是佩戴在衣服或插在头上的玉饰。其中这只心形玉佩，透雕的是鸟兽香帛纹。在刘胜墓中也有相类似的一只，两侧透雕着流云纹，两只放在一起可以看出是一双，代表夫妻心心相印。这件洁白晶莹的玉人雕像，再现了2000多年前古人的模样。他双手扶脊，一派儒雅风范，像在吟诗作对，又像在凝神思索。令考古人员感到意外的是，在窦婉墓里又出土了一件玉衣，
从外形上看，这件玉衣与刘胜墓中的玉衣有明显的不同。那个完全是用金丝给它连起来的，这个斗碗的呢，它是用比较大的玉片，没有打孔，它用丝带把它上头打10字儿，横着竖着中间对缝的地方也用丝带给它粘起来，下边呢用这个麻布给它托起来。在同一次考古挖掘中，接连发现2件保存完好的玉衣，这在中国考古史上是绝无仅有的。人们的兴奋难以言表，但接下来的事情又让考古人员陷入谜团。在斗碗玉衣的上下左右，又发现了218块大玉璧，这是什么呢？专家们经过反复研究，认为这些玉璧是镶嵌在已经腐烂的棺材上的，大概也是用来保护尸身不腐的。考古人员测算了一下，刘胜的玉衣用了2498片绣玉，约1100克金丝；斗碗的玉衣用了2160片绣玉，约700克金丝。绣玉产于河北，光泽明丽，质地坚硬。制作玉衣的过程非常复杂，先要按人体不同的部位设计出不同大小和形状的玉片，经过选料、打磨、钻孔、抛光等10多道工序，然后再用金线把玉片连接起来，做成一件完整的玉衣。比如这一个手，这个手套的表现出来，连手指头这个缝这儿，连这个手背这个骨头这个结构都要表现出来，它并不是剪裁的平平正正的，角度都有。据推算，制作这样一件玉衣，要花费一个玉工10余年的功夫，以及相当于当时100户中等人家的全部财产。刘胜夫妇的墓葬中，不仅每人一件金缕玉衣，还有数量众多的玉器和各种陪葬，说明这位中山王是个贵甲天下的大富豪。刘胜和窦婉生活的时代，正是汉王朝鼎盛时期。雄才大略的汉武帝把王朝的版图一再扩大，甚至超过当时的古罗马帝国。汉朝国力强大，不仅文明发达，而且拥有很多当时世界领先的技术。在刘胜和窦婉的墓葬中，出土了600多件铁器。通过现代科学方法检验，这些铁器的铸造水平远远超出人们的估计。工匠们用原始的冶炼捶打方法，不仅打造出工艺水平极高的铸铁件，而且千锤百炼出了令人惊叹的百炼钢。这也许是世界上最早的钢制品。这只熊足铜鼎的奇妙处，不只在于它的造型。盖上趴着4个小兽，实际上是旋钮的一部分。由于顶盖封闭十分严密，使得内部压力变大，有人称它是古代高压锅。这2件器皿被专家称为琉璃。尽管不像现代的玻璃那样坚硬，但这种制作工艺诞生在2000多年前，还是让人感到意外。王朝强盛带来的财富，让中山王刘胜和王后窦婉追求生命不朽。他们费尽心机要保护自己在死后遗体永存。然而，考古人员发现，就像刘胜的玉衣是扁的一样，窦婉的玉衣中
也空空荡荡。两位墓主人的遗体究竟去了哪里呢？为了尽快找到答案，考古人员开始把串联玉衣的金线拆开，看看玉衣里面究竟有什么。我们发现人的牙，这个中山金华的牙还保留了一部分，这个牙的这个火蓝枝的壳的还在，并且这个脊椎骨啊、肋骨啊、腿骨啊，还有一些骨渣，基本上还能看得出来，但是已经取不出来，完全给那个枣泥、枣红色的，完全给枣泥的形状。你看它这周围呢，它有一些挖了有一些沟，而中间呢，它就有一个渗水的一个井，那么这个水它就聚拢到这个地方去，然后由它通过它再渗下去。环绕后室的这个回廊，也是排水用的。它与中室的排水道相通，壁上渗漏的水顺着回廊地沟流进中室，再从排水道流进渗水井里，整个墓室就能保持不被水淹。在岩石中建造如此庞大的墓洞，就是用现代化的施工方法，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2000多年前的工匠们是怎样造出这样恢宏的山洞宫殿的？有人推测，是先修一条上山的路，用来运送工具和材料，然后在主峰上开凿崖面，再从崖面慢慢向里开凿山洞。也有人根据灵山由石灰岩构造的特点，提出了另一种设想。它是烧的，经过烧，那是就是架火来烧嘛，烧这个石洞嘛，烧完了烧到一定程度，拿水去泼它以后积冷积热，那个碎片就它啪啦它就掉下来了。不管是用哪种方法修造的，满城灵山汉墓都称得上是伟大的奇迹。正由于它建在山洞里，才躲避了盗墓贼的侵扰，让后人有幸目睹2000年前的奇珍异宝。也正由于它是一座隐藏在山洞里的宫殿，才为中国人留下了久远年代和久远的辉煌。